问题检核法也被称为思维检核表，是一种创新思考和问题解决的工具。这种方法鼓励我们对问题或想法进行深入的思考和分析，以便更好地理解其核心并找到可能的解决方案。这种方法的基本步骤如下：选择问题。首先，我们需要确定要解决的问题或要探索的想法。使用检核表。然后，我们使用一个检核表，这个检核表包含了一系列的问题或考虑因素。这些问题或因素可以帮助我们从不同的角度来看待问题或想法。找出问题的核心。通过回答检核表上的问题，我们可以更深入地理解问题或想法的本质，并找出其核心。这种方法的优点在于，它可以帮助我们避免僵化的思维模式，并鼓励我们从不同的角度来看待问题，从而找到创新的解决方案。